大部分的胸闷、胸痛是怎么造成的呢？也许你从来都没想过，胸腔闷痛是因为吸入太多空气，长期的空气压力过大导致。正常呼吸量大概每分钟6000毫升就非常足够，但一般人的日常生活非常忙碌，往往超过每分钟1万毫升，所以我们都吸太多空气了。长期的胸腔气压就是胸腔闷痛的主要因素。想要克服这样的状态，减量呼吸是最好的选择。想知道更多，欢迎加入YouTube频道，疗愈身心的勇气。每周3晚上7点，由林彦章医师一言的直播节目。